这几天来找我修车的人还挺多的。这个是自动挡的车，给它把齿轮油放出来，等会儿再加入新的油。这个油挺脏的，粉丝们，自动挡的变速箱油我建议大家2年或者4万公里更换，手动挡的变速箱油要求就没有那么高，一般都是6到8万公里更换。但是也有很多人开10万公里、20万公里才换。已经流干净了，差不多有4升到5升。油放干净就把螺丝扭上。这个是它的加油口，它这个放出来有4到5升，先给它加4升半吧。美女，你修车几年了呀？还挺专业的。3年了，技术也还行吧。